中医针灸穴位详解之水突穴。水突穴，拼音水突，别名水门穴、水天穴、天门穴，经络胃经。水突穴位于颈部，图中蓝圈处是穴。取穴方法：水突穴位于人体的颈部，胸锁乳突肌的前缘，当人迎穴与气舍穴连线的终点。穴位解剖：有颈阔肌在甲状软骨外侧，胸锁乳突肌与肩胛舌骨及上腹的交叉点，外侧为颈总动脉，部有颈皮神经，深层为交感神经发出的心上神经及交感干。穴名解析：一、水突，水指穴内的物质为地部水液，突破也。该穴名意指胃经的地部经水受心火上炎之热大量气化。本穴物质为人迎穴传来的地部经水，胃处颈部受心火上炎之热经水大量气化，如同釜中之水受热时的翻滚上凸之状，故名。二、水门，水指穴内物质为水，门出入之处，开合的机关也。水门名意指本穴为经水出入的门户。本穴物质为人迎穴传来的地部经水，因本穴位处颈部是心火上炎于头面的路径之处，而本穴循经传输的地部经水多少则与上炎的心火有关，火强则水弱，火弱则水强。本穴成了胃经经水出与不出的门户，故名水门。三、水天，水指穴内物质为地部经水，天指穴内物质为天部经气。水天名意指本穴物质既有天部之气，又有地部之水。本穴物质为人迎穴传来的地部经水，受心火上炎之热，经水部分气化上行于天，故名水天。四、天门，名义与水门近同，水门名义强调胃经向下传输的地部经水，天门名义强调胃经向上传输的天部经气。穴位气血意义：胃经经水在此大量气化上行天部。气血运行规律：地部经水循胃经下行气舍穴，气化之气则上行头面天部。穴位气血特征：气血物质为地部经水及由经水气化的天部之气。穴位功能：冷却循颈向上沿的火热之气，并为天部提供水湿阳气。主治病症：咽喉肿痛、咳嗽、气喘。操作方法：刺法，直刺 0.3 至 0.5 寸，不宜深刺，以免伤及颈总动脉和颈外动脉分支。用于甲状腺肿大时，可用脐刺和骨刺。按摩法：以食指及拇指对水突穴进行，指压，但进行时要斟酌力道。按摩水突穴的功效：冷却循颈向上沿的火热之气，并为天部提供水湿阳气。配伍：配天突穴治咳嗽、气喘。治法治则：寒则补之，热则泻之。谢谢收看，下期再见。